大姐，外界都说薛家的资产比凌家庞大不知道多少，应该也有不少这样的艺术品吧？不过传言而已，艺术品是有一些，确实不多。哼，这灵隐，好了伤疤忘了疼啊，恢复的挺快嘛。哼，<laughs> 所以薛家有钱是有钱，但是这艺术底蕴可是买不来的。 我们林家这些藏品都是从祖上代代相传的呢。是啊，林家这批赝品确实好好的传下来了，可我上一世却像圣母一样，被凌晨和那个老太婆哄骗之后，不仅花大价钱帮他们购买真迹，还被他们骗着把赝品拿出去拍卖。 所有赝品都被他们说成是我的陪嫁，卖出去的钱却都落入了林家，薛家的名声也因此被我败得一干二净。林家的确底蕴雄厚，不过有一点我很好奇，为什么这幅画我在爷爷的书房里也见到过呢？薛雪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我们林家会挂假画吗？ 我看是薛老爷子不懂欣赏，买了赝品挂在书房臭面子呢，真是笑死人了。小影，闭嘴！难道薛雪看出了什么？不会吧？薛家确实没有收藏艺术品的习惯，又怎么会鉴别真假呢？不管我爷爷懂不懂欣赏，你作为小辈和外人，也不该这样评价他。我想薛家和林家应该没有再来往的必要了。凌晨同学。 告辞！这样的脑残根本用不着我出手，真是浪费资源。哥，他他怎么可以这样？说走就走，一点大家风范都……云莹、呃呃，我对你非常失望。雪儿，雪儿，你等一等！对不起，都是小影不懂事，我已经替你教训过她了。凌晨同学。 林颖一而再、再而三地挑衅我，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如果你们不欢迎我，我也不会死赖着不走的。小雪呀、啊，有什么事儿慢慢说，你放心，我会给你做主的。毕竟我和你爷爷认识多年，总不能委屈老朋友的孙女儿。林老夫人，我也不想闹成这样。 但是我爷爷靠着自己好不容易拼出薛家一份家业，却被林小姐说成是暴发户，换了谁也不会好受吧？我好像看到薛雪从林家出来了，你去查一下情况。不是说吃午饭吗？这好像才没过去多久、啊。小雪，你放心，我回头一定好好教训林影。 都怪我们平日里太宠他，才让他这样无法无天。今天这一会儿的功夫，他被教训了多少次了？还有几次才能学乖呢？啊、算了，您也别再折煞我了，这件事就这样接过吧。这老太上一世就是如此，倚老卖老，信手拈来，真是丝毫不顾及颜面。雪丫头。 这事儿怪我。